糊弄下去呢？然后他又开始糊弄下去。也就是说他这种侥幸心理啊，符合咱们心理学所说的这个行为养成这么一个过程。那么后来是什么促使他敢于去自首，去面对自己的生活呢？我们接着往下看。当王金泉的事业蓬勃发展的时候，他的女儿也考上了某知名大学，攻读新闻专业。女儿以父亲的故事为蓝本，写了一篇小小说，发表在一本杂志上，意在劝他早日回头，这让王金泉感动不已。看头片不咋子看，儿子总觉得这有味道哈，越看越觉得有味道，但是好多人都看过。2006年，王金泉趁着夜色，偷偷回到了阔别已久的老家彭州，见到了70多岁的母亲和80高龄的父亲。母亲的一席话，深深地刺痛了王金泉。老大，如果是或者出车祸或者爪子把你撞到，你找谁给你负责？你死了进火葬场，你都没有资格。这个是我哭的场，我伤心哭的场。这句话对你震动大吗？震动很大，震动很大。一个人死了连进火葬场的资格都没得，还活着干啥子？这个。母亲的话对王金泉震动很大，他下定决心要回到监狱去，服完自己应该服的刑期。从2006年起，王金泉开始变卖自己的连锁店，为自首做准备。给我妈写了封信，说我给妈说的，妈等着我，我将会出监狱的大门给你送终，我回来给你送终。到2008年，王金泉卖掉了手中的10几个连锁店，每卖掉一家就哭一场，最后只剩下位于洪雅县的一家店铺。这一年，四川汶川发生了大地震，王金泉租了一辆车，拉了一车水和食品，捐给了都江堰的灾民，最后又以母亲的名义向灾区捐了款。他想用这样的方式为自己赎罪。这个是一笔债，必须还。2009年3月24号，邛崃市人民法院在邛崃监狱举行了公判大会。法庭认为，根据最高法院的司法解释，王金泉在警方调查过程中有自首情节，加之他在脱逃之后并未重新犯罪，不仅没有进一步造成社会危害，还主动行善赎罪。法庭以脱逃罪从轻判处王金泉有期徒刑3年6个月，加上脱逃前未服满的刑期，决定执行有期徒刑8年。目前，王金泉继续在四川省邛崃监狱服刑。入狱后，王金泉用自己20年的越狱经历向世人发出了忠告。随便你们逃好多年，逃到任何地方，你逃到老实，监狱的账必须还。我奉劝各位在脱逃人员，在脱逃的服刑人员，回来投案自首，服完刑回去，我们的儿女，我们的父母在等着我们，我们堂堂正正在社会上做人，比今天苟且偷生的